操盘战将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操盘战将。今天8月8号哦，庆祝全国的父亲节快乐。那大盘今天拉回了425点。我今天在盘中，我听到最多人在讲的是拉回打第二只脚，这个也在讲，那个也在讲，大家都在讲，异口同声，再跟你说，哎，会拉回打第二只脚，这么有默契啊？你们看得这么准啊？你们先前这边怎么看的？现在就说要打拉回打第二只脚，你确定吗？如果不拉回打第二只脚嘞，你确定真的有第二只脚的存在吗？那今天跌了425点，因为这两天涨了1300多点，你不让它拉回，你今天还要再往上攻，强人所难。你也不看看美国股市昨天的走法，道琼、纳斯达、费城半导体都是开高走低耶。开高走低的话，你要台北股市今天再开高，或者是再往上攻，会去回补这个缺口，真的强人所难，力有未逮。但是这不代表说大盘真的又要回档，又要再一个大回档，再进行一个大甩轿。我认为第二只脚的拉回性可能性极低啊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要跟其他分析师唱一下反调。哎，我不是要跟你们作对啊，是因为我看到一些股票已经，各位，你就算拉回打第二只脚又如何啊？如果没有拉回来呢？因为有些股票已经告诉市场了，我不管大盘接下来怎么走，我就是要走我们自己飙涨的路啦。尤其是我的股票，清俊的股票，就是要走自己上涨的路。今天拉到了涨停板，你看，这只要让你失去的一次要回来，新科；这只要让你失去的一次要回来，高峰。哎，你有没有觉得啊？有时候我的字卡哦，巧合啦，哦，或者是偶然性啦，真的是。我等一下再来聊一下股票，因为我想跟你聊一下大盘，因为你们现在是有一点惊魂未定的感觉，你们还没有完全归队，应该是说你们还没有完全100%的信任清俊。没关系，我有大把的时间可以去说服你，可以去巩固你的心房，因为此时此刻，说实话，今天跌了425点，我觉得多方又跑了一堆人了啊，擅长的蚂蚁啊。然后这跌了425，你有没有看到啊？我看到了啦。啊，昨天涨700多，今天跌425，我喊你要进哦。啊，今天跌停板有几家？也不过7家而已嘛。啊，涨停板几家？喂，涨停板26家，跌停板也不7家，有那么严重吗？可是老师，台积电今天拉回来呢，拉回来又如何？要跟着大盘一起下来啊！各位，你看一下大盘。对，你看前阵子啊，跌下来，哎，这一根一天，一根一个一个大涨，涨400-500点，然后隔天打回来，哦，跌个300-400点，这根有没有大涨？开低走低，收一个黑 K 棒，隔一天开高，你看你看一下这个线型，跟这个是不是很像？是不是很像大涨一根长红，隔天开低，明天会不会开高？明天会不会开高？不知道。哎，如果开高嘞？如果开高，因为历史上总是有一些巧合嘛。因为我想问你啦，你现在所谓的利空，大家都在讨论的这个利空，因为人家说啊，这次的日本央行，日本是这一波股灾的罪魁祸首。要不是日本央行，我们台北股市也不会这样崩跌。不能这样说啦，有点牵强。只是说，应该说后面的这一段啊，前面这一段不算啊。啊，有人说，好了，我知道你们可能想找凶手，想找罪魁祸首，对不对？想找替死鬼，好吧，那就日本担当一下吧。可是现在日本已经告诉你，他不会升息了嘛，因为美国那边一定有意见啊。美国一定跟日本讲，哦，我要选举了，11月有总统大选，麻烦你不要捣蛋，
不要扯我们后腿，可不可以安静一点，低调一点？有没有？不会升息了啦。所以日元的这一块，日本之前还说信誓旦旦说九月要升息，各位，他不会升息了，不会升息了。所以日本升息这个议题告一个段落，我们不要再聊日本升不升息的问题，不升息的，不升息的，好，降息，降息 ，FED 会这个月降还是下个月降？这个要看鲍尔的一个想法，我不是他肚里面的蛔虫，我也不清楚，但是有可能，因为最近美国的经济数据似乎有一点欠佳，但是整体的一个总经来看的话，我不认为美国的经济马上要步入衰退，我个人不这么认为。我看他最近的 GDP 的一个数据里面的一个组成，不管是投资企业投资这块，还是民间消费这块，都没有问题，都是正面的，都是阳光的，都是好的。所以短期间，比如说失业率的一个上升，那个只是一个周期性的哦一种过程。可是呢，被市场上放大解读，哎呀，失业率飙高，所以美国经济要步入衰退，我觉得言之过早。我觉得言之过早，你们太武断了，你们太过度放大了。所以我还是认为美国的经济好，而且它通膨还在降温，就算软着陆，那又如何？也是在我们一般的预期里面嘛。那如果它软着陆的话，那很好啊，那就降息啊，资金释放出来啊。各位，你看一下今天台币，台币啊，哎，这在干嘛？哎，升值呢，升值哎，这么多钱汇到台湾来，来来来来，你看一下，你看一下。台币啊，台币今天之前这边是在贬值，这个叫升值，最近都在走升呢。大盘这阵子这样跌，照道理来讲的话，如果外资看坏台湾，他要做一件事情啊，我要赶快把资金班师回朝，回去救美国，对不对？那应该台币要贬值嘛，对不对？跌那么多，跌五千点呢，跌五千点呢。那照道理来讲的话，外资看到这个现象，不是，哎呀，台湾台北股市岌岌可危了。美国股市也是有一点，对不对？亮红灯了。那我应该把这边的台币，对不对？赶快汇到美国去。所以台币应该要做一件事情啊，应该要贬值才对嘛。啊，没有啊，没有啊，它在升值呢。好多外国的资金进来买台币耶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要降息了嘛。提前反应，这叫预期心理，所以人家已经开始在做动作了，不用等到美国真的要降息，九月、八月底，或是几号不晓得，美国的那边的资金已经不等，国外的资金已经不等美国那边了，他们要进来台湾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台湾的股票，我们台北股市的股票物美价廉啊，我们台积电这一波无妄之灾，池鱼之殃，有够衰。基本面没变，架构也没变，展望也没变啊，结果被人家误砍误杀，那我只好出手啦，我看不下去啦，我要买啊，我要买啊。而且今天拉回来我有没有看坏？没有啊，我没有看坏啊。哎呦，各位啊，好端端的干嘛要上修财测？为什么要上修财测？因为我们台湾的经济好，订单连四红，出口也在成长，景气继续亮，景气亮红灯，我们经济没有问题啊，啊，只是外在的因素而已嘛，就日本升息，还有中东的局势，就这样而已啊。可是我们台湾的护国神山没有问题啊。那台积电如果拉回来的话，那一天被打到跌停板，跌停板附近，我觉得就是你的机会。为什么？明年可以赚到50块，后年可以赚到60块，也就是说台积电还会持续成长的情况底下，这里你觉得是买点还是卖点？所以我告诉你，台北股市这里就是买点，而且我认为，我大胆假设，小心求证，这里搞不好就是波段起涨区啊，也就是从现在到明年初的波段起涨区就在这边了。嗯，
我不知道我现在讲这个有多少人会听，可是如果我是对的，如果他也是对的话，那现在在这里就是什么？就是波段起涨区了，就是波段起涨区了。所以来，以下的话以后我会剪 VCR。今天八月八号父亲节，这个缺口会回补，这个缺口也会回补，甚至这个缺口我认为都会回补。我再讲一次，这个缺口会回补，这个缺口会回补，甚至这个缺口我认为都会回补。当然没有那么快，你说要 V 转直接上攻，我认为他会用碎步式的方式慢慢慢慢的往上推升。所以你说哎呀再跌一根黑黑棒再跌，哎，情何以堪啊，这边已经很心酸血泪，你还要给他站起卡，你还要到后面再踢他一脚，何必呢？仁慈一点慈悲一点嘛，该杀的该砍的都砍的差不多了啦。我告诉你，接下来台北股市方向往上看，报告完毕。讲股票，如果我要，如果大盘如我所说的，那我问你，要买什么股票？今天什么股票强？今天什么股票强？今天是我的股票强，刘谦俊的股票强。我的主张就是，我的股票真的很强。今天跌425点，各位87.1了，来到了这个位置了。来看这段 VCR， 我们再来聊新科 VCR 导播 ，check out， 这是股票。涨停板76块公开，大盘嘣，我的股票，对，没有错，礼拜一大跌，礼拜二昨天今天，你觉得这里很难吗？你觉得这个很难吗？会不会改写记录？会不会？会不会？你说会不会？哎，大盘这阵子这样跌，各位，你现在要找的股票，找的分析师是能够力抗大盘的，是能够逆势，是能够无畏大盘的一个涨跌，然后他的股票，那个分析师的股票可以持续走高，可以甚至不断的创新高，而且他的姿态很强劲。你要找的就是这种分析师跟股票，要不然你现在如何能够反败为胜呢？我知道你现在想要赶快把先前亏到的钱、失去的钱要回来，不要冲动，你不要去乱买期货跟选择权。我知道你想要又想要做杠杆的，一次凹进，一次缩进去，对不对？这样赚的比较快。我跟你讲，这样反而赔的比较快。我没有骗你。每次我看到很多人在现货市场上赔很多钱的时候，都希望说期货跟选择权那边可以赚很多钱回来。拜托啊，你现货都操作错误了，你认为你期货会很厉害吗？你现货都操作不好了，你跟我讲你期货会操作很好，骗笑，哎，我才不相信，哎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所以这个时候你要冷静。我知道你想要翻身回本，想要反败为胜，那很简单，你买我的股票，你来打电话来拿我的股票。为什么我老师？为什么我要拿你的股票？因为我的股票就是那么强，我的股票就是那么棒，就是那么飙，就是能够涨停板。今天大盘跌了425点，我的股票拉涨停，开给你看。7月30号在这边开给你看，然后呢，老师开高走低，哦，又下来，今天来到哪个位置？啊，就算你看我节目，7月30号在这边，哎，我开在这里嘞。刚刚你看那 VCR 764，哎。啊，你隔天跑去买的，你买在这边，对不对？开盘价买在这里嘛，对不对？这两天套牢的，哎，你买在这边，你买在这里嘛，啊，今天到这边呢，你全部解套兼获利，因为你买我的股票，因为你来拿我的股票，你来买我的股票就是有这个优势。可是我要把这个优势给你啊，你要懂得去分辨，懂得去把握嘛。你看新科今天涨停板，你看这种姿态，这种形态强不强？比其他股票要强很多，哎，
真的要强很多哎、欸欸！除了新科以外，这一支高峰，高峰啊！我昨天的播那 VC 啊，今天高峰，你看，你看，来 VC 啊，导播截稿，这一支股票，涨停板，八月六号开给你看呢、啊，涨停板，八月七号又涨停。八月八号继续赚，哎，我开给你看了哦。昨天成交四万多张嘛，四万多张呢。今天八月八号还是赚，来。你看到的新科准备要创新高了，大盘这样跌，这里面的人可以把它拉成这样，这里面的人继续把它涨成这样，现在高维加起来会如何？强强联手，哇，这只股票不得了啊，新科和高峰出去啊，这一支股票会比新科还有高峰还要更强更漂亮。是新科今天涨停板了呢，它已经涨停板了，你说比它更强，这个比新科更强，哎呀，连续两根了呢。高峰哎，今天再创波段新高，哎，再创波段新高，哎，比它还要来得强呢，这一次比他们两个都来得强。我跟你讲，来四五六二对中任何一码就是你的。老师，为什么是四五六二？哎，你的室内电话手机号码里面只要对中任何一码，随便任何一码，这支股票无条件，无条件。哎，老师，为什么是四五六二？因为四五六二的隐恨，现在只差这两根呢 K 线呢，现在在这边只差这两根呢，大盘跌了五千，有五千点，机器人，机器人69.3，看 VCR 来导播 check out 这支股票。涨停板23.9，今天69.3，23.9开给你看，你知道吗？这一天呢，29.3，啊，跟着23.9，在这边，你看看，你看你拿我的股票，你看我的节目，你来买我的股票。你会吃亏，你会吃亏。哎、欸，哇塞呀，哎，268呢？哎、欸，会不会创新高？会不会过前波高点？啊？会不会？72.9嘛，哎、欸，放大一下，这是72.9嘛。今天来到69.3呢、啊，哎、欸，明天搞不好，说不定就看到了、欸，就看到了、欸，会不会？会不会？哎、欸，万一会嘞？哎，老师，为什么姿态那么强？哎，你看这支股票，罗森，为什么？机器人，怎么都是机器人？2365的昆凌也是机器人，为什么的姿态都那么强？所罗门今天还上涨，所以我跟你讲啊，喂，今天跌了425点，我这两天在跟你聊机器人的话题，我为什么要跟你聊机器人的话题？我有时候还听到一些老的分析师在那里说：“哎呀，机器人是题材啦，是梦啦，废话，以前什么不是都是梦吗？从梦开始养起啊！”哎，你进步一点吧，各位，这是梦吗？马斯克跟黄仁勋都喜欢做梦哦，他们砸多少的钱啊？我问你了，好啦，就算伺服器 GB200。
对 ，Black Whale 那些亚马逊啊 Google 啦、啊，他们云端中心有多少台啊？总会买满吧？你们一直跟买辉达的晶片，你们要做伺服器里面的一些零组件，好啊，扩充。可是扩充到一个阶段，还能再扩充吗？不会再扩充了，因为我买满了啊，我该买的都买完了啊。可是你那些伺服器，一般的老百姓，你我，你会去买伺服器吗？你跟我会去买伺服器吗？不会啊，我买伺服器干嘛？我买电脑就好了，我干嘛买伺服器？伺服器谁在买的？企业嘛，或是高科技的公司嘛？啊，可是他们买的量就是这么多啦，已经饱和啦，没有办法再创造业绩啦。那黄仁勋怎么办？黄仁勋想到啦，哎呦，我要什么？我要做机器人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家没有机器人，我家也没有人形机器人，很多地方都没有人形机器人，这就是蓝海。而且那些云端资料中心，亚马逊啊、Google 啦、啊、脸书啊这些，对不对？不好意思啊，我建置了那么多的伺服器哦，我提供 AI 的技术，请问什么时候回收？什么时候回收？我做了那么多的那个资本支出，总要回收嘛？为什么美国最近在跌这些？因为回收很慢呢、啊，消费者没有买单呢、啊。你花了那么多的钱建置这么多的成本，总要回收吧？总要跟消费者付费吧？消费者不买单啊，不付费啊怎么办？继续建置吗？再扩充机房吗？啊，没有用啊！所以黄仁勋想到这个，哎，你们企业总会买满，总会饱和吧？那这个呢？这就是下一代的蓝海啦，因为大家都没有嘛。而且这个如果卖出一台，马上资金回收，看得到营收，看得到获利，这是梦吗？务实一点好不好？各位，你看看他们脑筋是怎么想的？他们是白痴笨蛋吗？哎，各位啊，人家是高瞻远瞩，很有眼光，很有远见的。黄仁勋要来台湾呢，他们会在会长，他要讲什么？他一定会讲话，讲谁的话，跟谁讲？他会推销什么？推荐什么？想当然尔啦。为什么今天隐汉拉涨停板？4562的隐汉拉涨停板，他不光是只有梦啊，未来机器人啊，会带给，比如说马斯克的那个特斯拉。NVIDIA 会有非常非常庞大的营收、啊、所以我跟你讲，不要小看机器人。啊，老师，啊，这只是机器人吗？你不要问那么多。4562，你对中任何一码，今天拉涨停，我就用它的代号来做哦，来做号码。你只要对中任何一码，对中任何一码，这只股票新科的强度、高峰的强度，这两只加在一起的这只股票。对中这支股票送给你，进广告。迈向20000点新时代，888惊喜价大步向前走，让您金融年一路赚到底。迈向20000点新时代，888惊喜价大步向前走，让您金融年一路赚到底。惊喜专线02-8511-3366，8511-3366。相信从顶业开始，我们是一群共同追求股市决胜大师级的研究团队，从实战中克服人性并战胜主力，我们不断地超越自己，也协助您实践梦想。相信从顶业开始，我们希望复制一个又一个成功者的故事，而每一个成功者都有一个开始。相信我们的专业，相信自己，您就能找到成功的道路。相信专线02-8511-3366，8511-3366，鼎业投顾。看全球财经台，除了家中有线电视之外，您还可以这么做：网路影音平台 YouTube， 能上网就能看，而且免费。改变收视习惯，就从全球财经台开始。
操盘战将。各位，买我的股票，买我的股票，新科今天拉到涨停板，再创收盘新高。在大盘跌425点的时候，里面的筹码力量，还有高峰，在大盘这一波拉回快5000点的时刻，各位，这样给它拉上去，好强的筹码力量，这叫做强强联手。这一支，我跟你讲，不飙也难了，不飙也难了。我甚至听说了，我听说了，不要管指数，反正指数未来就是向上，现在就是买标股，我们现在就是要做标股，趁现在市场上还是气氛很低迷的时候，很多人还不认同的时候，用力的往上拉下去，对不对？拉上去就对。这一支股票4562，随便对你的室内电话、手机号码，只要对中任何一码，这支标股送给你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迈向2万点新时代，888惊喜价大步向前。